陕西汉中市南郑区，因西周时郑人南奔的典故而得名。历史上的南郑一直是汉中的郡所之地。山水如黛的盆地环境孕育了优质稻米，民间用石磨磨浆，用箩或者笼屉加热，就有了一道已经走遍全国的汉中小吃——热面皮。我们家家户户都会蒸面皮，既是家庭的一道菜，也可以当主食吃。吴元贵是当地面皮协会的文化顾问，一直致力于推广家乡南郑的面皮产业。南郑现在在全国经营凉皮的人数已经达到50000人，被誉为凉皮手工艺人之乡。王艳梅和老公肖兰20年前就开始卖热面皮，中途转行做了凉皮机器的生意，偶然间了解到自己卖机器的利润如今已比不上卖凉皮，2016年又回到家乡开了这个小店。凉皮店可以是明亮整洁的餐厅，但更多的店面就是这样的路边小店，甚或是一个简陋的摊位。食客更在乎的是面皮的品质。热面皮是汉中人的早饭，6点开门，但王艳梅凌晨3点就得起床，这是让她觉得最辛苦的地方。大米泡了一夜，机器打浆代替了最原始的石磨。这一步的改进助推了热面皮由农家小院的待客小吃成为可以开店经营的商品。米浆舀入特制的笼屉，说是特制，因为笼屉的1/5被隔离开，一勺米浆刚好一张，一张也就是一碗饭。刚出锅的面皮很烫，需要快速从笼屉上拿下，这样的特制工具既保证了品质，又实现了效率。蒸面皮没有复杂的技术难度，熟能生巧，加上优质大米，就在这狭窄的后厨内，店家平均3分钟内就可以端出一碗冒着热气的面皮，这也是热面皮的来历。面皮热吃讲究切宽，一张面皮大刀快斩，有的客人还几乎是说直接都从那个龙单布上直接都是溜下来，他还不切，整张子都是放到碗里面。所有的凉皮调料汁都是灵魂，热面皮如果没有提味的辣椒，那各家凉皮的优劣就很难分出胜负。辣子在锅内焙干后不能粉碎，一定是碾成大的辣椒片，用热油先炸香料，再分次炸辣椒片，既要有辣椒的辣味，也要有辣椒的颜色。但热面皮的辣椒讲究要炸出焦糊的味道。汉中的米皮柔软光滑，热吃的方式更能衬托出调味品的呛香。陕西户县的凉皮，南方的河粉，同样是蒸熟米浆的方式，但最后的成品却迥然不同。不同的地域饮食习惯，让我们得以享受这大千世界带来的各种美好食物。